小杨哥开年首播，直接对于天气为火的三只狼公司进行毁灭性打击。事情是这样的，慢慢，哎，慢慢，慢慢，哎，这样慢慢的，知道不？知道了。轻轻的，好，那好。来，那起，好，接下来给大家提示一下啊。日出同样，男女无惧无畏。 看镜头啊！我现在用特效，来，一人喊口水，谁笑了啊？谁扣一次分。先捂着脸，先把脸捂着来，一起把脸捂着。哎呀，你这玩意儿，这能不笑吗？嗯。 天机来，天机下意思啊！天机啊，记下，记下啊，记下，记下，记下，天机，天机，很明显啊，天机说来，屁股撅好，撅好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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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是，不是，我不是让你这样打，我是让你这样打，啊！ 再往前走一步，再往前走一步，来，再走一步，来，再走一步，立马向你剪断，来，一二，滚，走，你的，滚，你的，你的魔怪了，回吧，回来，阿牛回。 阿舅，阿舅，阿谁？哇！阿舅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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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得涂呗。我跟他说涂黑就黑的，黑脸了。就涂掉。别急了，你卖那个人能卖得出去吗？你这搞，搞得大背后，我别动，我能跟他一躺，大背别动。你搞的是什么东西？你别动就行，你别动就行。我一拳我就只要死。别急，别急，对付一下，对付一下，对付一下。啊！别动，眼睛闭上，眼睛闭上，你看到美了，眼睛闭上，闭上。我操你娘们！别动，别骂了，我先服我自己。今晚小杨哥连麦各位才艺主播，真是太好听了。再见我的爱 I wanna say goodbye， 再见我的过去 I want new life， 再见我的眼泪跌的失败，再见那个年少轻狂的时代，再见我的烦恼不再孤单，再见我的懦弱不再哭喊。 No I wanna say hello hello 我的未来 hello hello， 在无尽的黑夜所有的快要毁灭，至少我还有梦，也为你而感动。原来黎明的起点就在我的心里面，只要我还有梦就会看到彩虹在我的天空。浪雨抛向我顶顶纷飞，千里高温白头有你勇气，个个笑我关注笑我给他上去吧，交一交出真情打算可比，狂抱拥不需休息的吻，不需呼吸空气，不需街边观众与你微雨中心边车辆飞过，街对路人走过，他唱的确实不错啊，形容一个好听，对面评论，啊，每个人都不容易，
这唱的非常不错，去他妈给他点点关注，知道吧？要多年以后才能看清曾经，可能在当时身边有双温柔眼睛，可能夕阳城墙上有人誓言不分，可能要去到大理才算爱的认真，可能谁说要陪你牵手走完一生，可能笑着流出泪，可能终于有一天刚好遇见爱情，可能永远在路上有人奋斗前行，可能一切的可能相信才有可能，可能拥有过梦想才能叫做青春，叫一声佛祖回头无岸，关注兄弟们，贵一人为师，给他对面上了五万人，多少人？对面多少人？生而复始真佳节，尘缘三聚不分明难断。我要这铁棒有何用？我要这变化又如何，还是不安，还是低愁，金箍当头欲说还休，不要这铁棒最无梦，我要这变化乱迷妆，踏碎凌霄放肆骄傲，十恶刀剑终究难逃。好，到底康康跟凤玲发展到哪个阶段了？小杨哥来现场盘问。在一起不是咱们说了算，是不是？你得人家喜欢。他俩明显就不喜欢在一起，明显他不喜欢他，他不喜欢他，是不是？康康，你的女友的标准是什么？讲一下。我喜欢这个叫头发长一点的，然后喜欢皮肤白的。你喜欢凤姐吗？不喜欢。不喜欢啊？那你喜欢什么标准？再来几个。俺喜欢个子高一点。个子高一点的，还有呢？特别端庄的，特别气质，特别有气质的。还有什么？没了是吧？你就直接明显。明显他不喜欢凤林，很明显啊。他刚才讲了几个标准，其实不用说，不用再刷在一起了。他刚才讲的那个标准很明显不是凤林。来，凤林，你的标准来，男朋友的标准，比你高的。好，你看一下，喜欢比你高的。让我喜欢长得韩系男生，还有我喜欢会做饭的。你会做饭吗？啊，还有呢？嗯，没有，就这些就够了。这段姻缘是上天安排的，你说我怕不怕？很明显，你做饭的要求是要会很会做饭，就是只要能吃。啊，所以说一点点也行，真一点点不行。他俩明显啊，互相不喜欢。凤林，你在公司直播最想跟谁在一起直播？有一句话叫男女搭配干活不累啊，是这个意思啊。康康最喜欢跟谁一起直播？还是男女搭配干活不累啊，兄弟们啊，今天咱们当着50万人的面啊，已经跟大家已经透露了，他俩基本上是互不喜欢的，对，是吧？兄弟们能感受到吧？你问他，你喜不喜欢凤林？不喜欢是吧？凤林你喜不喜欢？喜不喜欢康康？一定是不喜欢。你看看，不很明显吗？是的啊，所以最后总结为一首歌。你们要在一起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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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在一起。以后还是他俩播，但是我今天帮兄弟们证明了，喜欢康康的人，喜欢康康的女生可以继续喜欢，喜欢凤林的男生可以继续喜欢。哎，没错。开玩笑，开玩笑啊！我是如果你俩是真心喜欢，那是他们的自由啊，是吧，兄弟们？
谈恋爱是他们的自由，咱们我不能强迫人家谈恋爱。你也不能强，你也强迫不了。对不起，装啥呀？这个装给装，再给你干个辣椒。